我就做了个决定，我就在香港开了自己的公司。可是香港公司会觉得你这个就等于说假公济私还是什么，就是利用职务之便什么的，这件事情就被我的自己的同仁，我的团队的同仁去爆料。其实在那件事他们爆料之前，我自己当然也有做好心理准备，然后可是老板专程从香港飞过来谈，就请我自己辞职。As we twirl in the magic of the cosmic light. 梦想不熄灭，人生不孤单。我是悠悠岳纯萱，欢迎来到依然睡美人，让我们一起遇见追梦路上的美丽与坚强。这个系列的 podcast 呢，主要都是邀请不同的逐梦者来分享他们是如何在现实当中坚持理想，勇敢下去，给正在追梦还有迷惘中的你一份勇气与答案。那我今天找的来宾呢，其实我蛮早之前就有约他，但是后来因为一些工作缘故，然后就有隔了蛮长的时间，然后终于约到他了，所以我非常的开心。那他是从香港来到台湾，然后我觉得他的故事我非常的好奇，因为其实实际上没有聊过，所以我很珍惜今天这一次的访谈，然后可以让我更加了解他。欢迎 Simon。 大家好，我是 Simon 大老板。欢迎你。其实我有超级多的问题想要问你，然后因为其实我们会认识的起源是我们去日出云来，对，然后去了以后，我们就爱上了那个地方。我们几乎大概有4-5年的时间，我们每年的圣诞节都会特别去那里，就是过圣诞节，然后或者是跟姐妹们闲暇之余，就会想要去那边耍废个几天，在那边很像人间仙境的地方放松。然后就因为这样认识 Simon，但是因为认识你越久以后，我发现你这个人非常的神秘，怪怪的，也不是怪怪，就是我会觉得你也太厉害了吧，然后太多长才了，所以我就觉得就是为什么认识那么多人，然后一下就是做民宿玩，然后呢又发现竟然还有做宠物的品牌等等的，然后从去年开始你又做了个人的 IP， 而且很成功，才1年的时间内，然后就涨粉了3万多，没有买粉哦，对，还没有买粉，然后就觉得对你非常的好奇，所以今天想要来跟你好好聊聊这样子。好，今天也是我人生第一次，就是什么真相大公开，就是你就尽量问，就是首次在那个什么 podcast 还有荧幕前，就是把我的一些秘密公开给大家知道。真的哦，好啊，来给你问。那我想了解，就是因为你那时候我记得你有讲过你是香港人嘛，然后你是什么样的机缘下来台湾发展啊？来念书吗？后来就是留在这里。我最近的短影片其实刚好，因为我最近有在教大家怎么煮那个香港的公仔面，那里面刚好也有顺便提一下说我为什么会来台湾的原因，其实是因为那个时候比较年纪稍微比较大的人可能有听过香港有1997这件事情，就是香港回归中国大陆这个事情，所以我爸在1996的时候就在问我说：“儿子啊，你有没有兴趣？因为我们有些亲戚很早就来台湾住了，所以他们就问说你有没有兴趣去台湾读书啊？这样，那我就想说，因为我那个时候的我们班上的同学不是移民去加拿大，就是去澳洲，不然就去英国还是美国这样子。那我们家刚好有亲戚就在台湾，就很近嘛，然后那个时候刚好黎明啊，就是香港以前有4大天王嘛，是那个黎明吗？真的是那个黎明。我想说是天气的黎明，不是。然后呢，他刚好有一首歌叫《对你的爱永远多一点》这样，然后那个 MV 里面的女主角是一个高中女学生，穿着水手服，然后跟黎明在那边搂搂抱抱的。我说哇，有国语歌嘛？我就说哇，那个是台湾的女高中生。水手服，香港没有水手服的，很少啦，很少是那种水手服的制服。你知道那个时候我才15、16岁，刚好是情窦初开，血气方刚的时候。我就觉得去台湾好耶，这样我可以交到那么漂亮的女朋友，有很多水手服，是不是？对，整个血压都上来了。我爸说刚好是那个时候问我，就说好啊，好，那就决定了，就那个时候就15、16岁，我就香港刚国中毕业，所以就来台湾开始读高中这样子，没想到就一直待到现在，转眼间也快30年了。从那时候就到现在了，中间都没有再回香港吗？我们那个年代其实很多人他会
有点像钻一个法律漏洞这样子，可能大概就是3-4个月就出境一次，就是没有户籍，就不用当兵，因为那个时候不是很多人会逃兵吗？对对对。那可是我没有选择这一条路，那个时候就觉得说。一方面当然这样也很累很麻烦，要花机票钱，觉得不想给家里太多的负担。那再来，我觉得我都决定来台湾了，我就是要做一个真正的台湾人啊，就是爱做人家的台湾人啊。你也要讲台语呢？就是我就觉得说不可以就是这样子，就是什么耍小聪明然后就这样就出去，万一我以后红了，对不对？被抓，对对啊，对，那时候没想那么多，当时就觉得说，我就要做一个真正的台湾人，所以我就是因为我们那个年代，就是因为我们父母本来就有中华民国籍，我们就可以住1年。好，然后就可以依亲，就申请就可以入籍，这样我就有台湾身份证。那当然我就要当兵，就是我有贡献了1年半的时间，就是给台湾。然后，可是我也觉得那也是一个很好的回忆。那刚来那几年其实比较少回香港，后来是因为这几年有做一些香港跟台湾之间，比如说台湾的伴手礼卖去香港啊，所以其实我真的又开民宿。然后又做宠物的宠物用品的进口，然后有做短影音，其实还有把台湾的东西卖去香港。所以真的是什么？以前不是说什么像螃蟹这样很多只脚，就是我们广东话有一句话就是很像螃蟹一样很多只脚，就做很多事情的意思。这样子是真的蛮累的。你也是一个企业家其实我本来没有打算要当企业家，就是以前只是我的理想，我的愿望你猜猜看。跟你以前的职业有关吗？因为跟我以前读的书有关。因为我以前我读的是导游，是不是？对，我读的是我大学跟研究所读的都是观光系。然后我以前其实我的理想没有那么远大，我只是要当一个空少。空少对，因为就是可以到处出国吗？我其实我不太会读书，你知道吗？就是我爸其实会想要我离开香港，也是因为其实我以前在香港没有很乖，就是很爱跑出去玩，然后可能交一些没有很坏的坏朋友。没有很坏的坏朋友是什么意思？就是没有到出来混，但是我们确实是那种香港电影里面会看到，就是穿着制服，然后躲在那个游戏间，不是游戏间啊，游戏间也有，对，网咖我都忘了，没有，以前那个年代没有网咖，以前就是打电动的那种游戏间。然后还有就是那种我们香港很多的屋村会有那种公园，会有一个凉亭，那我们就会躲在那边，就是偷抽烟，刚学会抽烟这样，然后去把妹，去商场去把妹，然后去跟人家抢妹，这样就是跟人家可能要打架。你也会抢妹哦？我们那个年代会啊。就这个是我的妹，你为什么去抢我的妹？然后就差点要打架那，但没打。但我们就确实已经身边开始越来越靠近一些开始灰色地带，甚至已经有出来混的朋友。我是还没有到那种什么浩南哥、三鸡哥出来混这样，但我平常我在开玩笑说，为什么来台湾，就是因为我们广东话叫走楼啊，就是绕跑。绕跑来台湾，就是因为砍了谁，然后绕跑来台湾的。但其实没有，就是因为我爸也觉得，我爸很妙哦。那时候我明明可以升级，可以从国2升国3，可是他觉得我学坏了，他发现我学坏了，然后就跟学校说把我留级。哪有这样的吗？就是要求学校留我小孩的级，我都忘记这件事情，现在跟你聊我才想起来了。然后然后学校就说是可以了，如果胡爸爸你真的觉得你希望你儿子再读一次国2的话，就让他再读一次。那我那时候我超恨我爸，我很讨厌我那时候我跟我爸以前的关系是超级不好的，超级冰冷的。然后甚至我曾经拿起拳头想打他，因为他小时候很会打我，可是他打我是为了我好的打，可是小时候不懂嘛，他是严父，非常严肃。他以前常常都说，你再不学好，我就把你吊起来打。当然，到我长大到现在还没有吊起来打过，应该是不会再这样了。应该不会啊。但是那时候我很恨我爸，说我为什么我好好的我可以升国3，为什么我还要再浪费1年再读1年？对。但是后来才知道，现在看回去。我爸因为让我再读一次国，让我人生去做一个转变。我因为留级，所以我变成了班上的班长。因为我有多读1年的经验，所以老师选我当班长。开始我慢慢导正，变成了好学生。然后后来来了台湾之后，就我去读华侨学校，认识了很多去不同国家来到台湾读书的。然后我们要一起住在宿舍，男生宿舍，我就要学习跟大家怎么样去沟通。这一些的经验啊，都累积成为我出社会的。为什么我比较懂得跟大家交流啊、讲话，
因为其实我是处女座 A 型，其实我不太。我也是真的假的？真的啊，就是我们很内向，我们是我自己其实本身是很内向，不爱讲话。我常常都说我自己一个人的时候都不会讲话，虽然大家都说你谁一个人的时候会讲话，可是我真的很安静。其实我平常是很安静，可是因为这种过程，我来了台湾之后，我高中其实成绩也还是很烂，我就只有英文比较厉害，再来就是地理，所以我那时候考联考也重考啊。我那时候我爸也不让我去补习班补习。我以前高中我有去那个南洋街补习，对。可是当年你知道为什么我要去南洋街补习吗？为什么？因为那边很多妹，又是因为妹子，很多学生妹。你知道我们处女座有时候男生看起来像 gay，但其实我是从小就是超还是喜欢看美女的这样。那时候最喜欢台北的学校制服，大概就是中山女高跟景美女中制服比较漂亮。对，那时候我就是跟家人就说，我想要好好把书读好，我想要把我的数学学好，对，去补什么成立数学啊什么的。都是名师的那种。每天都很期待去补习班，很期待等电梯，因为就哇好多妹可以看，然后去到教室就开始睡觉，然后就等下课这样。对，那时候我就觉得那时候的人生，来了台湾之后，来了台湾读高中，我觉得整个的那个人生就很不一样。我就一直到现在，我没有后悔过说从香港到台湾这样子。那当然，后来香港发生这么多事情，就觉得真的很谢谢我爸，就是给了我重生的机会，这样子，对，很好玩。那后来就是因为我就是靠英文嘛，所以我重考那一年呢，我爸其实没有让我重考，因为我就觉得你去南洋街补习3年，你有比较会读书吗？没有啊，浪费钱啊，不让我重考。那我台湾的家很特别，是在花莲，所以我的身份证是 U 开头的。你知道吗？花莲为什么是 U 开头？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太鲁阁峡谷啊。是哦。对，真的听说了。对，然后我就就是没考上大学嘛，那就先回去花莲，先去一个饭店当服务生，端盘子这样子，然后端了半年的盘子，我真的觉得我不希望我人生只是会端盘子，然后我觉得我应该还蛮有用的，我英文很好这样，然后可是为什么都用不到？然后那时候还有在花莲还有兼差当英文的家教。后来我真的很愤愤不平，然后有一天我就是在家里努力跟我爸妈争取，说你出钱让我去重考，念半年的重考班，我不要念1年，我不要浪费大家那么多钱，你给我半年的时间，我证明给你看，我是真的想好好读书的，对，这样我想要继续升学的，这样他们都不肯，他们都不愿意都不愿意，就是说没有你就去工作吧，你就是反正你就不是读书的料，我好生气哦。你知道多生气都怎么样吗？我把我们家那个木门踢破了，哇！到我那个家卖掉的时候，那个洞还在，但是那个门上面那个洞成为我有故事。对，我每次看到那个洞，我都觉得我还是很谢谢我爸妈，就是他要激发我真的到那种歇斯底里。你真的是下定决心要好好读书了吗？你才会发愤图强，对不对？我不踢那个洞，可能就他们都不会让我去补习。后来就让我去补习我就真的虽然补习还是有在看妹，但是没看那么多。就是以前是睡觉看，然后现在是有在念书的看，就是想睡觉的时候看一下，他继续上课这样。然后终于给我考上了，但没有很好，因为我本来就不是读书的人，我真的不聪明。然后但我还是有考上了那个台中的一所学校的观光系。那进了这个学校我刚刚讲了，我的理想其实是想要当空少，也是一个重点，有很多空姐，很多美女可以看，但是也可以去很多国家看，很多国家可以玩，我就觉得很棒，可以去玩。对，那时候没有那么远大，就觉得这样就很棒了，而且空少的收入也还不错啊，这样子。对，当然最后这是我没有实现的愿望，因为后来去念了观光系之后，我反而发现说，比当空少还有另外一个更棒的选择，就是当领队导游，可以带出国，又可以赚比空少更多的钱，对，然后生活的那种更多姿多彩，你可以就是见到的东西更多。后来就真的就大学的时候，就很快就实现了这个愿望，从大学1年级就开始在带团了，在带那种学校那种国中生、高中生的毕业旅行。开始当那种小队服哥哥、小队服姐姐，各位同学，我们今天要出去玩的那一种。
我有经历过这个，但很快，因为我可能因为我出国，我在读大学以前有出过社会，所以稍微比较老成，比较会跟老师啊什么，或者是那种客人啊互动，所以旅行社就觉得说我带学生团太浪费了，所以我很快就去带那种所谓的社会团，就是那种公司行号的员工旅游，所以就慢慢这样子，我大学1年级就开始，我记得我大学1年级暑假我就带团去纽西兰了。哦，当然是带了也是游学团，因为他们需要英文好的哥哥。对，我那时候没有领队执照，所以他们有就是那种就是正式的领队。那我们有点像就是副领队，然后帮忙去照顾小朋友，然后看前看后，去20几天这样子。我也觉得哇好棒哦！而且那时候我还要自己付我自己的机票钱哦。对，其实后来想想就是觉得，为什么还要付我自己机票钱？其实帮旅行社省了一些成本，但是我还是觉得很感恩。我就觉得。也没关系啊，我虽然对，而且他还让我分期付款，让我在大学1年级就除了学贷以外，学贷还不用开始缴，我就要开始分期付款去还我的那个带团的机票钱。但是我就有了一次带团出国的经验。我那个年代的因为我其实家里环境不是很好，因为我们来台湾，一来到台湾去到花莲，其实我们等于说要移民这件事情其实是很辛苦的，因为我们要把香港的房子都卖掉变现。然后本来在香港生活其实很不错，我们爸其实不是什么高学历的，很辛苦在香港买了2-3个房子，然后就是一间一间卖掉，然后来台湾买房子。我们还没有车子我们只有机车，然后在台湾买机车，然后就是在台湾重新开始。可是在台湾他们没有工作，钱一直烧，所以我其实大学我也尽量不要花他们的钱，那更不要说我要去出国去玩。我在大学我在当领队导以前其实没有出国去玩过，不要说出国啦，我连垦丁都还没有去过。哈，对你们应该很小就去垦丁玩了吧？好像有但是去的次数也不多，因为毕竟垦丁不是很近，蛮远的但因为我家住花莲，所以我那时候我对太鲁阁就很熟了。我以前就骑那个小50骑去太鲁阁，哇，去看峡谷这样子。所以我第一团的旅行团。我就是带去垦丁，没有去太鲁阁去太鲁阁。我还记得我上游览车的时候拿那个麦克风介绍的时候，手还会抖，不知道他为什么抖。我没有喝酒，那时候还没开始喝那么多酒，但手就会抖，紧张啊。但是我好会介绍，我比那个车上的那个领队还会介绍，因为他自己没去过太鲁阁，你知道吗？他台湾人没去过太鲁阁，然后客人也觉得很好玩。奇怪，我们怎么好像出国玩？因为我讲话有个腔调，那个时候腔调比现在还要重。他就奇怪，怎么我们好像出国，然后明明是在台湾啊，怎么好像是给那个国外的导游在带团，所以反而很受欢迎。对，后来很多旅行社就指定我像我第一次滑雪，也是因为带那个游学团去纽西兰滑雪，骑马也是第一次，也是去纽西兰打高尔夫球，也是因为那个旅行团，学就是很棒的一个人生经验。等于这个导游的职业带你看到很多你以前没看过的世界，还有就是人与人之间的沟通的练习。最难的其实就是怎么样去，因为社会形形色色的人很多嘛，对，每个人个性又不一样。那个时候还没有什么 I 人 E 人什么人的，那个时候就顶多就是什么星座啊，什么血型。可是有时候你也还没跟他讲到话以前，你也不知道他是什么。可是久而久之，其实我们看人看多了。大概扫描一下，然后听你讲话大概几句，我们就猜得出来说你大概是喜欢怎么样讲话方式的人。大概我自己那个时候我大学就是已经有练就这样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识人术一个基本能力当然遇到那种比较难搞的，就讲话就是要小心一点遇到那种就是很好相处的，那可能稍微可以开点小玩笑那慢慢去摸索。这样子看一下它的边界在哪里，这样是不是？对，所以很多人带团的时候很怕很怕跟主办人，或者很怕车上的老师，或很怕跟老板什么同一车。我不会，我反而觉得很棒。而且就是因为这样，我在大学还没毕业以前，我就累积很多的人脉。就我在大学就开始做，就是做业务，自己就是我们公司也要出去玩Simon，我可以找你帮我们办吗？这样。所以其实你的人脉建立是从导游时期就开始了。对，我一直会留在台中，也是因为我在大学那几年，因为就是我几乎每个礼拜六礼拜天都会去带团。你这样累积下来认识的人真的蛮多的。然后那个时候还没有 Line 啊什么的，然后我们那时候有 MSN ICQ 叫 MSN，然后
他们就是喜欢你嘛，其实他们也找哪一个旅行社对他们来讲，其实真的就只要价格不要有太大的差异，找谁都一样。可是他找到一个他相信信任的人，然后而且很会排行程。我那时候真的很会排行程，因为我就都是在线上，所以现在最流行的什么，然后最好的饭店我什么都住过，最好的餐厅哪一家好吃我都知道。所以我就很快帮他们排好行程，而且很多行程都在我手上，所以我稍微就是修修改改。然后就按照他们的人数，然后去报价，然后就 OK。所以那时候大学，我每个礼拜去带团，甚至有时候平日我也翘课或请假去带团。那时候其实这也是我人生中很后悔一件事情，就是那时候去带团的钱没有好好给它存起来。因为那时候我们带团都是收现金的，对，就是那时候一天好像1500吧，一天1000，我现在一天好像2000、2500这样。我家的1000块是这样慢慢叠起来的。可是那时候就你知道，就没有什么经济压力，有经济压力，但也不需要那个也没有房贷，没有车贷，所以就是其中一个事情就是想要去逛百货公司，然后就花掉了。这一件不要，其他都给我包起来。我那时候就可以这样，真的假的？我那时候就可以这样，因为我去我最近去 Levi's 啊，还是什么的，那时候还流行 Levi's。我就觉得就是我的衣服而且那时候很流行 Polo 衫，也是像 Polo， 真的是 Polo， 然后也是各个颜色我都有，而且那时候很流行白领子立起来，现在觉得现在有点抬，那时候很喜欢立起来这样。那时候生活其实过得还真的蛮不错的，但是那时候就不懂得储蓄，那我很后悔这件事情。如果那时候把它都存起来，其实都毕业我应该都够买房子，头期款都 OK 了。那个时候我们那个学校附近的房子超便宜的，现在大概3-4倍，涨3-4倍没赚到，就是我蛮后悔的一件事情，蛮后悔的事情。那后来是什么机缘下，就是到日出云来去经营这个民宿？这件事情我没有我没有公开的跟大家提过这件事情。有时候人生遇到一些困难其实当下你真的觉得世界末日了。而且其实我这个人，我敢在镜头前面说，其实我真的是一个好人，我不会去害人，就是我不会去占任何人的便宜啊什么的。当然，我想要透过很多的一些方法，让自己的生活变得更好。OK， 所以当年我后来当领队导游之后，因为也是那时候其实真的卖相又好，不像现在就是头发掉了，然后变胖了，肚子大了，卖相不好。可是以前卖相很好，一表人才，所以很快被就像带团有很多老板也赏识，然后可能也问我要不要去他们公司上班啊这样。但最后我还是选择去了当年给我最多旅行团带的那个旅行社。然后我毕业之后我先去当兵，我当兵也是当观光兵观光兵，我连当兵都是带大家出去玩的，是观光替代役这样子。而且有观光替代役有现在应该还有。对，我还带过阿本出去旅游这样子，真的很好笑。但后来我带完之后他就进去了这样。不，然后我受完那个基础军事训练，因为我们那个替代役是没有拿枪拿手榴弹的，我们是在那边像减肥营1个月，就是那时候是我最瘦的时候，身体最好的时候。对，我还记得那时候真的很好笑，就是我们刚好20天中间没有时间放假，因为后面还有其他的梯次要排进来，所以我们20天没有放假，你知道吗？没有出去外面过。那时候我们在那个操场，我看到一个阿姨走过去，所有人都跟那个 Discovery 那只动物一样，看到女生都会有反应那种。太久没看到了，太久没出去了。分发1个月结束了出去了我就分发去那个某个市政府的观光局的局长室当他的秘书。因为那时候他选兵嘛，就进来就看。第一个可能看卖相还是强调一下卖相不错，然后呢，再来就是你的学历。那我那时候我还没有念研究所，那时候双主修，我是念观光系跟英文系双主修。然后同样跟我一起被选的还有一个是从国外回来的，我想我大概选不到我了这样。可是因为我有领队导游执照，所以局长说我中文名字叫加仓嘛第一次真是他叫我三门大老板就好，加仓。你有领队导游执照？我说对，我有那个英文的领队跟英文的导游执照，所以你会带团啊？我说对啊，我带团很多年了。好，那你留下来。我就不小心，因为以前你能够去局长旁边当他的秘书，一定要有关系嘛，某某长官、某某老板的小孩才有办法带在局长身边嘛。但是局长他不要这一种，他要真的会做事的。他就把我留下来，然后别的
现在可以讲过那么多年没差。别的替代役是要去那边跑公文、送公文、跑腿，不然就是要做一些苦力劳动力的这样。我不用，我就在局长的办公室跟他同个办公室，然后吹冷气，还可以上网，然后还有偷偷继续做我的旅行团业务。哇，还可以继续，很棒哎！过那么多年应该不会再没有过了那个追溯期，很棒。而且那个县市政府的网络是有锁的，不能随便连的。对。然后我也可以去连所以我那1年半，其实我学很多，连政治的这个部分，就进来什么议员、什么立法委员，他一进来，我知道议员好、委员好，我都可以。所以我国语怪怪，我都讲话怪怪，可是也因为这样，然后进旅游业的时候，这个我们后面可以再聊，就是也帮这些县市政府做海外推广，我就比较懂，我知道公部门怎么那个。那个时候就是因为这样子去当兵出来，然后在旅游业很快吧，但是没有几年之后，有一个香港最大的旅行社，他们是做 wholesale 的，wholesale 就是批发的，就是大盘的。然后他想要在台湾开分公司，然后就找了我，然后问我有没有兴趣来帮他们在台湾成立分公司，我就当了旅行社的总经理。对，那时候是我人生最风光的时候。就是真的走路有风，然后而且我那个时候的那时候的旅行社的人很少穿西装打领带，但我从以前就知道说人靠衣装，你怎么样你出来就是要至少卖相要好，所以我给大家以前给大家印象力是干干净净刷刷漆漆的，夏天我还是会穿就是长袖的衬衫跟外套这样子，对，虽然很热，但是还是形象还是要有，很多人都误以为我是做保险，你知道吗？很多人说以为我是卖保险的，我说不是，我是做旅行社。做旅行社要穿的这样哦，我就是要故意让你记得我。对，所以那时候很快，香港旅行社也看中我，然后投了一笔很大的资金在台湾开旅行社。然后那时候我就帮台湾很多的县市政府帮他们去做海外观光推广。所以我常常带他们去香港、新加坡、马来西亚，而且我去想，因为我是香港出生，我知道香港人要什么。怎么样推广是他们喜欢的，然后去到当地我我就当主持人，我可以这虽然都是中文，但还是你要同时间广东话跟国语的话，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嘛。对。然后呢，他们那些旅行社的老板来台湾的时候，我是那个导游，所以我有那个就是优先，我有那个 priority， 就是可以接触到很多最新的资讯。然后饭店那些也知道我跟香港旅行社关系很好，他们给我的那个价格，给我的那个地方的价格就最好的，对，我就有最好的价格。所以我那时候我曾经是那个什么 trip.com 啊，那个携程旅游网台湾那个饭店供应商前3名，我不敢说我第1名，但前3名，还招待我们去巴厘岛参加那个颁奖典礼的。那时候真的很棒，所以而且我完全没有任何的背景，我就全部真的靠自己，真的辛辛苦苦这样子过来的。然后底下也带了几个自己的中用的伙伴，对，有一个也是香港人从香港嫁过来台湾，那他本来是在一个一般的比较基本的旅行社上班，后来我觉得我需要也一样跟我具备就是类似这样的有香港背景的人去帮我，因为不然我太忙，我忙不过来嘛，然后也有找了一个以前跟我在前一个旅行社就当内勤的一个女生，所以等于我有自己的班底的，也把他们从很多东西都不懂，然后去教，很辛苦。我那时候可能每天都安排1-2个小时帮他们上课，教他们台湾的，因为香港人嘛，他不知道台湾的地理环境，他不知道成本怎么报价怎么做，我都教全部把他们教会，把他们拉起来，然后薪水也尽量帮他们争取。那当然我的薪水是因为香港给的薪水特别高，可能是他们的好几倍。那往往关系到跟就是钱有关系的时候，慢慢人很容易会出现可能不管是嫉妒啦，或觉得他们比我可能还要辛苦啊，他们付出的时间很多啊，然后我可能看起来就是只要去外面就是应酬啦、喝酒、聊天、瞎聊，反正好像就可以领那么多薪水，表面上看起来是这样。那其实我自己也有危机意识，我觉得好像慢慢又觉得怪怪的，就觉得好像感受得出来他们的心变了，心不在我自己这里了，他好像他们有自己的想法了。到后面我蛮确定这件事情，
只是他们找不到机会把我弄走。那我自己也那时候也做了一件事情，就是因为那个时候我们那么多的旅行团从香港来台湾玩，就发现说原来台湾的伴手礼，什么凤梨酥啊、太阳饼啊、芋头酥啊，在香港是这么受欢迎的哦。那个你知道旅行团来，我们的团都没有所谓的购物团哦，我们没有说带客人去什么进店买药呢，我们没有，我们是带他们真的是当地有名的那家店去买。那我们很厉害，是可以跟那个店家，他没有跟其他旅行社合作，可是他愿意跟我们合作，因为我们客人的消费能力很强，买的够多，我就发现说哇，这好有商机哦。刚刚提到就是因为自己家里其实环境真的不好，我也希望我可以在台湾可以自己自立自强。所以虽然我那时候已经是一个旅行社的总经理了，那一个月薪水也可能10几年前已经有至少10几万一个月，以台湾那个时候来说，我算是中高了吧，不错了吧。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一来也不知道到底这个工作，毕竟公司不是自己的嘛，我们不是老板，那时候不是老板，我是员工，我只是帮公司赚钱领薪水。那总是希望说可以能够更好，当然更好啊。对。那时候就有香港的有一个长辈，他就说 Simon 啊，就刚好我们每次在香港在谈事情以外的时间，跟我聊说，你没有想过在香港开个公司，然后做这些台湾伴手礼进口去香港卖这件事情吗？因为那时候是刚好成品书店在香港开了，然后他们有一个部门是专门卖台湾伴手礼的，我就嗅到这个商机，我就好像可以哦。但这件事情不能让公司知道，因为公司也不会觉得因为公司本身是旅行社，你要说服老板说突然说要做伴手礼这一块，旅行社会觉得说为什么，或者是这个风险很高，不是他们熟悉的领域，就会被推掉。所以我就做了个决定，我就在香港开了自己的公司，然后开始把台湾的伴手礼开始出去卖过去，这样。然后我这个公司还可以做一些行销活动，所以我跟香港的旅行社合作的行销活动就由这个公司来做。那可是在香港公司，台湾可能有时候老板可能觉得不影响公司，可能不见得那么那个，可是香港公司会觉得你这个就等于说假公济私啊，还是什么，就是利用职务之便什么的，这件事情就被我的自己的同仁，我的团队的同仁去爆料，去跟公司说。他眼红你吗？可以这么说啦。事情过了那么多年，其实我还是真的很谢谢他们，我是真的很谢谢他们。因为如果不是因为他们，因为 OK 他们爆料给公司了，那我也知道他们不会帮我掩盖这件事情。我其实他们会觉得说，可能会觉得说我为什么可以，就是等于说这个利益为什么是在我自己这身上，它是有一个模糊地带没有错。是。那我觉得我也。其实，在那件事他们爆料之前，我自己当然也有做好心理准备。然后可是，没想到那一天那么快就发生，然后就离开了，是不是？然后老板专程从香港飞过来谈，就请我自己辞职。对，就请他就是我们不要 fire 掉你，你自己辞职，你自己负责辞职，辞掉那些人就开心啦，因为那些人就公司就会把那些人再提拔上来，去替代我的位置嘛。对。然后那个时候的我。刚好我被等于说要我自己引咎辞职的之前，我刚好买了房子，也买了车子，从国产车换进口车的这个时候，没有到剩几百块那么惨啦，但是就剩没那么多了，几万块而已吧，但是你接下来还要缴房贷、缴车贷，对，我那时候真的很彷徨，然后那个时候是很生气，那个时候很恨说，我把你们从一般的。伙伴拉拔起来，这个世界上我明白，我那个时候就明白说，人家没有理由，没有理所当然要帮你，要感激你，但是也没想到说，把我背后捅我的是我一手拉拔起来的人。那当然当下就真的觉得很万叹，很哀怨。那时候真的，人家常很八股的说，上帝关了你一扇窗，会帮你开另外一扇门啊什么的。刚好那时候。我很多的旅行新加坡来台湾玩，很爱住我们台湾民宿，然后我算是第一家旅行社开始在卖台湾民宿的，所以这也就是现在日剧来的老板，然后就问说 Simon，你有没有兴趣来经营日剧云来？这么巧。
然后，所以你问的说啊，人脉跟什么？我其实真的觉得很多时候人脉最重要。不是等到你有事情的时候才找人家帮忙。其实你在没事的时候，其实就要跟人家互动。然后累积很多的正缘。对。那时候其实开民宿以前本来就在旅游业的时候就有想过，因为就像很多人想要开咖啡厅，那我自己真的很想也幻想过，因为以前我们全台湾去了很多很棒的民宿，其实去看的时候真的觉得哦，有没有机会可以自己经营一家民宿看看，很梦幻嘛，然后当民宿主人，然后招呼客人，然后跟客人聊天，然后想起来都很梦幻。然后可是你要下那个决定是很难的，而且没有时间。没想到因为我被踢走了，被他们就是拿到我的位置，拿到我的权限，拿到我的薪水啊。那时候刚好我刚好我研究所念，你知道念几年吗？念几年？正常好像研究所2年就可以毕业。对，我念了7年。为什么？因为我2年学分都修完了，但是我没有时间写论文。因为论文的关系，所以对，然后7年这样。我们有毕业年限就是7年，刚好剩下2个礼拜。如果你2个礼拜没有生出论文，你就没有办法，你就拿不到这个学位。我就利用这2个礼拜，把我过去这10年在旅游业做过的事情，帮台湾在香港做的推广的事情，把它集结成册，变成我的论文。我的论文题目好像是什么，什么台中市国际观光推广，在以香港市场为例，类似这样吧。然后就写完了。就是利用2个礼拜吧，就那时候是那时候真的好像拍电影一样哦，就是其实我现在很少抽烟哦，那时候我真的就是拿着一根烟在自己家里的阳台哦，那时候我另一半都很担心我跳下去，我就在那边一直抽烟，然后拿着杯 whisky 喝这样子。后来有一天都觉得不行，我还是要站起来，我不可以让那些人看笑话。我就发愤图强，真的24小时我可能只睡3-4个小时，然后就一直写论文，一直找资料，一直写论文，2个礼拜，然后 meeting final， 然后学位拿到我的硕士，我是第1名考进去的，你知道吗？我的研究所是第1名考进去，最后1名毕业。因为最后交吗？因为我7年了，对，不然也有一些没读完，但真的有读完，我是算最后一个。拿到了学位，但没有用啊！就是我那时候也不知道去哪里找工作，而且那个时候我其实应该也不好找工作。对，因为那个时候名声应该在旅游同业都臭掉烂掉了。对，反省自己为什么搞成这样。对，但是也不能哀怨太久，还是要自己想办法，然后去调整。然后那时候也认识你们。那时候是那个时期，后来。那你们那时候来应该我来才没几年吧，就是后来就很多朋友了，当然有很多朋友帮忙，很多媒体帮忙宣传，然后再开始接触社群媒体，然后开始慢慢走出来，然后就开始做民宿。原来是因为这样哦。是这样的，一直很想跟那些弄我的那些伙伴说谢谢，因为我如果不是他们这样做，我没机会当老板，也没有现在的3本大老板。是啊，因为我就是打工仔，我就是有想要自己开旅行社，可是如果那时候真的自己开旅行社，现在更惨，因为旅游业后来从我那个时候就一直走下坡，没有起来过。陆客不能来，观光国旅很惨什么的，所以真的很谢谢他们，就是启发了我另外一个潜能。而且你是那种要被逼到绝境的人呢，就像论文你也是逼到最后2个礼拜。对，今天不聊这个我都忘记，好像就是这样。然后跟逼到最后你才踹那个门，才有机会可以再多念半年。真的，我今天不聊这个，我还忘记这个。你是一个要被逼到绝境，你才会大爆发。对，就是经营民宿或经营宠物事业，也有遇到类似这样的遇人不淑，这种情况。但是到现在，我都很谢谢这些人，被某些贪念蒙蔽的人，人都会贪啊，但是就是不能害人。你贪 OK 啊，为什么去弄人家？或是人家帮你，结果你没有知恩图报，你还反弄人家，这就很讨厌。可是这个社会真的很多这种人，大家一定要小心，真的，眼睛要张大一点，对，或者要看透一点。对，你有遇过吗？我有啊，但是那以你来说，就是你看你见过这么多人，那你觉得有什么样的识人术是
你可能心里中会有一个算盘，就是大概怎样的人是可以交的，或是怎么样的人会觉得那我可能不会深交。你要相信你自己的第一直觉。我以前都会觉得说不要以貌取人。不要说你的眼睛怎么样啊，你的鼻子怎么样，你的嘴巴怎么样，不要看面相，不要就是其实我觉得面相可以参考，对，然后那毕竟也是古人几千年来的经验法则，一个大数据统计下来的，所以是可以参考的，就是跟星座什么的都，我觉得都可以参考。可是一个东西是你的第一直觉，你的感觉，就是比如说我们两个坐那么近，可不可以？你会不会觉得不舒服？如果你我们这个距离，人有一个安全距离，大概大概一个手臂这个距离吧。对，如果你这个距离的时候，你会觉得怪怪的，你想要离开的，浑身不自在的，冒冷汗的，没那么夸张。其实这是你喜不喜欢这个人就好了。你看你看他眼睛，然后他眼睛有没有在看你？如果你跟一个人讲话，他眼睛不敢看你的，看东看西的，这种人不能交。那后来为什么会决定做Simon大老板的这个 IP？也是遇到绝境啊。也是一个另一个绝境吗？绝境重逢生是什么？就是人就是要真的要遇到一些东西，你的会激发你的潜能力。特别是其实我本来在2-3年前我就很想做自媒体，就是经营社群媒体，做 IG，就是在 IG 上面经营的自己的 IP。但是呢，你知道吗？除了要鼓起勇，我有表演欲，因为我以前是领队导游嘛，所以我面对镜头讲话，我也上节目什么的 ，OK 啊。但是很重要的，你要找到会帮你拍的人，跟帮你剪的人也很难。我也遇到很多人主动跟我接触，或者我们去找的，然后价钱都报很高，钱不是问题。是他弄的东西是要我要的那一个，你喜欢啊？对，因为我不要就是拍那种就是搞笑啦、抖音梗啊什么的。我处女座有自己的坚持，不是因为我不是要靠这个 IP 赚钱，我要的只是我要为什么想要做这个？我想要把我就是过去这些经历。我在旅游业，其实我觉得最可能还有一点点价值的，就是我去过台湾那么多民宿，我住过台湾还有全世界那么多的5星级饭店，吃过那么多米其林餐厅，然后跟我的老师是香港很有名的美食家赵灿然先生，在台湾在香港吃过那么多的餐厅，我很想把这些东西分享给大家。然后如果不赶快拍，可能这些东西都会没用了，因为总是。很多东西会变会换的嘛，那我也有老了，也忘记了啊，或者可能而且口才越来越差，因为现在话比较少，很少讲话。后来有找到一个常进人，是我们要的哦，然后聊起来也 OK 哦，蛮有个性的哦，这样，那就开始来合作。然后还好有做，因为我那时候像现在国旅真的很惨，对啊，大家都说哎呀，国旅是盘子是潘娜才会去玩的这样子，其实。就是那这个可以另外一集再跟大家分享的。那其实像我们民宿是清境最贵的民宿之一，但是1分钱1分货，而且我们是以价质量，我们不希望太拥挤太多人，我们就是要一种比较奢华低调奢华的感觉。然后，但是毕竟就是贵嘛，就是预算要到才有办法。对。所以像5-6月，去年5-6月好惨哦，每客都真的是几乎连礼拜6都可能没客人。然后还有那时候有经营。三本大老板，就很谢谢很多的叔叔阿姨，还有很多客人，就是专程来山上看我，然后真的有三本大老板这个人哦，你真的很好笑哎，你镜头前面比真人比镜头好看哎，这样，这是一种赞美啊，也是一种赞美啊，我就跟他们聊天很开心，然后去年9月10月也是生意很差，也还好，我们就是有透过自媒体，透过我的 IP， 然后做一些活动。也有反应，我才可以撑到现在。不然其实有点想放弃，因为疫情就很惨了。那疫情结束后有一段超好的时候，那时候知道说哇，开放出境之后一定会不是很好，但没想到不好3年这么久。就是疫情结束到现在，其实目前其实都还回不到以前的状态的情况。然后外国人来台湾也没有以前那么多，是啊，很多原因导致其实都真的觉得说民宿要继续经营下去嘛，真的好几都想放弃。我觉得有句话啦，就是凡事尽心尽力啦，然后把结果交给上帝，不管你是不是信耶稣，我觉得很多就是交给上天啊。再来就是尽量努力啦，
然后努力到无能为力这样子，就凡事尽心尽力啦，努力到无能为力这样子，这也是我觉得我人生座右铭的座右铭啊。对啊，就是反正你能够活到几岁也不知道，是那么多人40几岁就走了。那现在有一份工作，有一个事情，有一个账号你在经营，那就是经营到没有人要看咯，可以活着，其实就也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不管你吃，其实人其实你每天你吃个阳春面也是一天啊，你去吃米其林餐厅也是一天，也不见得每天都那么的奢侈。但是最重要，很重要就是开心，然后再来就是健康。对啊，所以我现在已经不像以前那么在意自己的外表。所以我以前也我做我自己 IPO， 其实我一开始最大的一个跨不过去就是我这个样子会有人要看吗？这样知道吗？然后有时候看到那些网友，有些很酸民，可能说你这个光头佬，你这个秃头什么的，就一开始会走心啊。可是后来就觉得，其实也蛮好的啊，就是这样啊，不然我也是要面对我自己啊，我也是真正的自己啊。然后你会骂我，你是帮我创造我的流量，然后我觉得后来就是都转念了。你心态很健康不然能怎么办？就是我们在民宿其实也一样啊，来很多。好的客人也有，那奇怪不好的客人也有。其实在香港、新加坡也有，就是 OK， 他就觉得是我花钱，我就是大爷。对，但是也让自己，我以前也说跟客人弄 OK， 我很生气，哇，内伤这样。后来也是都转念，都觉得没关系，他来，我被他骂一下也没关系这样子。但是做了短影片之后，其实来的客人，好的客人就是变多哦。还会拿他自己做的什么东西过来给我，这样。我第一次接待客人是每个人进来都拿一个东西给我，怎么那么好？很开心，就是这种就是一种善循环。是啊，是。我还是相信这个世界还是可以，就是多一些正能量，然后多一些善循环，会更美好，对不对？是啊。那因为你之前好像做这个 IP 的时候，有想要推广管家的这件事情，现在还有吗？有，这也是我第一次在镜头前面公开。其实我们管家一般饭店就是服务人员嘛，对，柜台、现场接待。但是你常常会觉得说，现在你去到就算很好的餐厅、很有名的饭店，已经没有以前那一种服务。社会不同了，时代不同，现在的人，现在的新的一代，你叫他真的掏心掏肺。然后，要给你很好的服务很难，就对他讲，我就是来上班，我领个薪水，我没有摆臭脸给客人看，已经很好了。很多饭店的管理层都面临到这样的问题，那更不要说请不到人，然后还要请从国外的建教合作的。就是现在你常去到饭店看到是黑人在帮你服务的，对，因为现在台湾很多越南、泰国建教合作都是外籍的人，5星级饭店可能都是外籍，没办法请不到人，所以会面临到这样的那个情况。那我们经营高级的民宿，就是比较贵的民宿，那客人对于服务的要求就更高了嘛，就会比较高。对，那如果我们的一般，我们的服务人员就是只是一般的跟一般他们去外面的看到的服务人员一样的 SOP，客人不会有好的一个感受。是，所以我们的民宿强调就是管家就是管这个家的人，可是管家不是在那边一板一眼的那种管家，他是要有温度的，他是要真的，当你还没有提出需求的时候，他就已经知道你需要做什么了。对，可是需要你需要帮忙，他就可以过来问你说你需要什么帮忙。对，很难。就是你要他人家就是可能我们遇到很多的经验，就是他会觉得为什么要这样？对，他会觉得好累哦。那就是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他没有这一个工作的热忱。但是这个社会除了民宿需要以外，你知道吗？其实还有很多的行业都需要。很多的应该说有一个族群，特别是比较有钱的族群，大家族的族群，企业家、老板们，他们工作很忙，可是他的家庭、他的小孩，谁照顾呢？他们可以请外佣，现在最新合法的家里有12岁以下都可以请外佣，是，但外佣就是外佣啊，你不可能要求外佣可以。外佣很难找
外佣本身就很难找，对啊，要一个好的外佣好的很难找啊，不会偷懒的，工作到你要求的，对啊，已经很难了。因为我身边很多都是找外佣，可是就是一个换一个。更不要说他可以除了把家务做好以外，他可以陪伴你的小孩，保障他们的安全、出入，素质没那么高。然后对那个 level 那个数值，然后教育程度，社会化程度，去哪里找？学校没有啊，学校没有教这个啊。对对对，那种什么高餐什么没有这个课程，就是没有这一个，因为这个是小众，是，可是小众的需求也很大，对啊。就是像台湾的4大家族，他们其实据说他们身边找的这些真的可以当管家的，都是什么？都是那种高阶的警官或特勤退役的下来，他们有这样的一个需求，因为这样子才能够保护好他们的家人嘛。对对对对对。那再下来的这些老板们其实也一样，他们可能不用到那么高级，不用特勤，可是他还是需要一个有 sense 的、有专业度的，带得出去的管家。是。所以我们现在跟一些长辈，就是我们有在筹备，要开一个管家学院，然后去训练培训。这样子的人，对，因为这个真的没办法突然之间他是必须要透过一个长时间的培训，各方面就是不用样样懂，但是要样样通，这个市场不是只有台湾需要，中国大陆也需要，新加坡、香港都需要，但是没有，找不到，所以这是我接下来的下一个目标，就民宿可以的话，当然希望继续下去，因为它是一个虽然已经大概很久没赚钱了。但是呢，它是一个很好交朋友的地方。是啊，是很多朋友说哇，你是经营就是原来我有听过哎，然后很多人上来，然后交朋友。那有时候就没办法嘛，不可能每天都出太阳嘛。那我们就拉长补短，亏钱，然后我们可能其他的这个收入来补一下。然后如果能够把管家这一个东西再发扬光，因为其实在大陆有所谓的金钥匙，它是饭店的。饭店人员的一个有点像管家这样的一个角色，但是它是比较针对饭店，针对性是在饭店这一块。可是我想要的是训练是民宿跟居家的家里的，可以这个人是可以，因为你家务事就交给佣人就好。可是其他的一些生活上啊这些上，真的是需要一个有 sense 的管家。目前台湾就没有，我很想做这个。很棒哎。对，所以你有兴趣吗？有兴趣的话可以。这个联络一下Simon大老板， Simon大老板可以私讯跟我聊一下。对啊，我记得我那时候有跟你聊过，然后我之前有去拍体验职业的嘛，然后就有了解到这部分，然后我觉得确实这真的是一个族群的需求。然后其实今天有时间限制的关系，不然其实很多都很想跟你聊，因为像管家的培训的东西啊，然后而且我觉得你算是也18般武艺耶，因为像单纯管家这个职业，他要学习的东西就超级广泛的，然后你这些全部都有涉猎，然后又有涉猎观光层面的，然后你看又有政治层面的，然后又有你看餐厅、餐饮层面的，其实我有，也太广了吧！我有没有机会去从政这样，你知道吗？我觉得也蛮适合的呀。但是应该不行，应该这样会把很多以前的黑历史挖出来，我没办法面对。啊，现在谁没有一些黑历史？也是哦，所以我觉得也蛮好玩的，也蛮好玩的。对啊，我觉得好像也都可以试试看。对，就像你一样，你也蛮适合的。你也18般武艺，就是什么都想尝试看看。对，人生苦短，我觉得不要太框架自己的这个发展。其实我们到了我现在这个年纪，我觉得还是有很多无限潜能。就像我最近也开始在学滑雪啊，然后一滑就发现说，我本来想爱上吗？滑雪有什么难的？顶多就摔啊，没想到你摔个几次，你大概就没办法再摔了，真的不想再滑。但是就是我觉得我们不服老，然后觉得珍惜我们那个三婚一众的过的每一天，这样子很正能量的，我觉得要这样。真的，谢谢 Simon。因为我现在之后还会做新的系列，因为这个主要是访谈大家就是在逐梦的这个过程嘛，然后之后也会有其他新的系列，就是聊一些生活或各个层面的东西。我觉得之后也可以找一些主题，然后来跟你深入。如果大家想看的话，我觉得一定想的。我觉得今天的内容非常的精彩。
谢谢三门大老板，谢谢，记得追踪三门大老板哦，要记得追踪哦。然后也欢迎大家可以去日出云来，真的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然后如果你们对于管家的资讯啊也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联系到他哦。谢谢大家，好，拜拜。